你好，欢迎收看4月23号大花莲地方新闻，我是吕慧。23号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，本土确诊个案新增了4126例，而其中花莲县呢也新增了138例的确诊个案。花莲县政府在下午3点也召开记者会来进行说明。花莲县23号新增138例确诊个案，包括了慈济医院1人、布利花莲医院12人、外籍老师1人、外县市婚宴群聚6人、黄昏市场32人、营区延伸3人、外县市16人、社区群聚延伸有10人、社区感染24人，以及还在疫调中的33人。其中又以黄昏市场扩散感染最令人担忧。为了确保乡亲安全，业者也配合县府的防疫政策，从24号开始休市3天。目前黄昏市场这3天确诊者不断的这个增加，所以请我们的有到黄昏市场，在4月20号到4月22号有到黄昏市场这个购物的乡亲，如果您身体有任何的不舒服，或者是有类感冒以及类新冠的这个症状的话，请到国军805医院来快筛。至于校园的状况是比较稳定的，因为很多的已经都是居隔中，那在居隔中在这个变成阳性的确诊，所以他没有到学校，所以基本上在学校上是稳定的。如果有孩子有这个身体有不适，有去参加这些活动，或是有到这些场域足迹有重叠，还是请各位家长带着您自己还有您的孩子到这个指定的快筛地点，无论是在南区现在的这个我们的这个医院来做为大家为快筛以外，那另外在北花莲的部分在805，都请大家一定要先去做快筛那礼拜一保持我们学校场域的干净。而针对近期乡亲反映无法拨通专线的情形，县长徐祯蔚说明，如果有紧急需求可以拨打医疗专线0382300089，会有相关人员为乡亲来做服务，而县府也会持续向中央争取疫苗，满足乡亲的需要。记者徐丽群，花莲市报道。